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云爸。今天我要来介绍你一个酷东西，噔噔，这个是一款由英国戴森历时六年研发，2020年才取得专利，今年正式推出了全新产品戴森Roam。它拥有科技未来感的造型，结合无线降噪耳机加空气净化器的未来科技。所以接下来让我来为你开箱介绍。今天的影片最后啊，我也会来办一个抽奖活动，那记得看完今天的影片。OK， 那我们就开始吧 ，Let's go。戴森产品系列一如往常的精致外包装，彩盒内的配件如下：戴森Roam空气清净降噪耳机、静电活性碳滤网、USB 充电线，而且还是编织线；净化面罩、面罩收纳套、面罩清洁刷，以及旋钮收纳盒。再来，我们来看到它的本体。戴森Roam空气清净降噪耳机，顾名思义就是分为主被动降噪耳机以及它的空气净化面罩两个部分。那它的耳机外形啊，我觉得应该是市面上最具未来感的造型。它有着晴空蓝搭配亮银色，尤其耳罩这两侧大大的银色金属网，质感造型啊，一看就非常的戴森，那整个就很像科幻片的未来产品。而且很酷的就是它的收纳盒也同样非常具有未来感，是硬壳的，打开的方式是转动中间这个银色的 logo， 像这样子就是关闭，这样子垂直90度就是打开。那跟一般的耳机啊那种收纳盒那种拉链式的不太一样，整个非常有高级感。那你可以这样子直接把它放进去，包含你的面罩，这样子直接做收纳，然后再转一下90度，这样就收纳好了。这个净化器面罩跟耳机是分离式的，那它是采用磁吸连接，磁铁在这边。那你平常纯听音乐的时候，可以直接戴着耳机，这样子就可以纯听音乐。当你需要净化器的时候，就把面罩这样子磁吸接上，然后再吸上去之后，它就会立刻启动这个空气净化。乍看面罩好像是贴在脸上，其实没有，实际上面罩离脸还有一段距离，大概是这样的距离。但面罩实际上它就只是一个出风口，戴森为了配重的考量，它把马达、电池都放在两侧的耳罩内。所以接下来我们来看耳罩，那我们来打开戴森Roam两侧耳罩的金属网，原来里面还有玄机，它在里面呢增加了风扇、马达以及滤网，当你挂上面罩的时候，就会启用风扇。并且把干净的空气传递到面罩，从你的正面出风。戴森Roam这个做法真的非常创新，可以说在戴森之前从未出现过。那要创新，真的只能靠戴森。那既然戴森Roam的体积已经因为结合了这两样产品，然后把它做大了，所以它就干脆让操作更方便一点。那我们把它转到后面来，它在左右两侧各有一个实体键。那在左边这一个是按键式，用来控制风力的大小；右边这个是蘑菇摇杆，可以上下拨调整音量，左右拨切换上下手。那中间按一下就是暂停，在操作上也非常直觉。那不管哪一侧这边都会有一个透明的外壳，这样拍两下就可以切换降噪跟通透模式。那你在手机上面下载 My Dyson App， 还可以控制它的音场模式啦、降噪功能啊、气流速度以及显示电量以及它的滤网寿命。再来，我们来讲到佩戴感，因为 Dyson Roam 加了 Dyson 至今最小的马达、电池以及风扇滤网，所以它的厚度啊跟重量都会比一般的耳机更沉，单耳机重量达595克，那如果再加上面罩系统的话，总重就达到670克。不过啊，实际戴在头上，却又感觉蛮舒服的。那因为戴森的头戴，它用马鞍形状去包覆头部，那在上面这边搭了很厚的吸震海绵，而且它是分成三块分区减压，让耳机的重量平均分散。同时，这个头戴啊也可以做有段调整，去符合各种头型，像这样子，大头小头都能戴。那在耳罩的部分也是采用一样的超厚吸震海绵，而且它在这边跟头皮接触的部分啊，都是采用这种高级的织布。戴森Roam的本体是耳机，所以音质至关重要。戴森Roam采用40mm 16 ohm 的铝合金驱动单元，响应频率从6Hz 到21000Hz， 动态范围非常的宽广，意味着可以有更宽广的声音细节。
那我实际在聆听的感觉啊，我会觉得它低音非常非常的强劲，细节也非常的丰富，特别是音场的包围感很棒。好，举个例子，就像我之前在听那个 GI 的在台北的演唱会，打开那个 MV 的时候，我甚至一度觉得我没有在戴耳机，是不是电视忘了关？听起来的感觉就不像是从耳机跑出来的，而是从前方很远的地方传出来的音乐，就是这么开阔，细节非常多，音场的包围感很棒，尤其是在中高音频的部分，它可以拉得更开，更游刃有余，没有那种顶到上限的感觉。再来，我们来讲到它的主被动降噪以及通话降噪。目前市售 ANC 的降噪耳机最多最多只有6麦，好 ，AirPods Max 是9麦。可是戴森Rhone它拥有10组麦克风，用2组用来通话，8组用来降噪，可以将周围的噪音降低到40分贝。那更特别的是，你可以随意在机身的任何位置拍两下，直接去切换它的降噪模式以及通透模式，非常方便。那我觉得它的降噪效果十分明显，大家可以听一下我在大雨天的时候去听歌这个测试。而且我觉得戴森Rhone的通话降噪也蛮不错的，相较于普通的真无线耳机，它只用一组麦克风通话，那它用了3组，声音会更为扎实。大家可以听我下面的测试。我现在正在进行这个通话测试，那大家可以听听看我的声音。现在用的是这个 AirPods Pro， 大家听听看我的声音。目前的声音品质状况是怎么？喂，好，我现在正在进行这个通话测试，那大家可以听听看我现在的声音品质怎么样？我现在用的是戴森Rhone，那跟刚刚比起来，声音是不是有差别？说到空气清净，其实就是戴森的老本行，这些东西你一定都看过，市面上致敬戴森的风扇啊、空气清净机有一大堆，那戴森的空气清净机真的是非常的奇妙，他们真的是玩气流的高手。像我去搭公车啊，遇到车子上有很重的油烟味的时候，我就只要把面罩系统一吸上去，它就会马上开始运作，它会立刻从两侧的耳罩抽风，经过双重净化系统过滤污染，它可以过滤 99% 小至 0.1 微米的微粒、细菌以及异味，并且把干净的空气从鼻子这边吹出。那我实际在搭公车的时候，我真的是立刻感觉公车上的那些油烟味、汽油味，马上就瞬间消失，搭公车起来就变得非常舒服。而且因为它是非接触式的面罩，所以佩戴的感觉远比口罩更舒服。它的趣味能力真的是很有感，像我自己是螺蛳粉的爱好者，每次一煮，整个家里都是那个味道，而且会持续很久。那像这种超重口味的东西啊，如果你不想闻到的话，其实你就把这个面罩戴上去，它就会高速运转，这个时候我就真的闻不太到味道，真的是非常神奇。不过由于它的马达是内建在它的耳罩上面，所以当你的空气清净机运作的时候，尤其是高速运作的时候，你即便开了 ANC 降噪，也会听到明显的风扇声。不过搭配音乐的话，会觉得还好，尤其在户外的时候，就会觉得其实风扇也没有那么大声。那再来，我们来讲到它的续航力。它的续航力同样也分成两个部分。那如果你纯听音乐加 ANC 降噪的话，那可以达到50个小时音乐播放。那如果是音乐加空气清净机同时使用的话，那时间大概是4个小时连续的使用时间。充电的界面采用 USB-C， 在下方这边，它的充电的功率是5瓦，那从零充到100%需要2小时40分。好，最后我们来做个总结。戴森Rhone最主要的卖点有3个：音质、造型以及它的随身空气清净。它的音质真的是很棒，没毛病，降噪效果也非常的优秀，而且长时间戴着我觉得是舒服的。而且相较于一般的高档耳机来说啊，戴森Rhone的附加价值更高。如果你身边有那种喜欢脱鞋子上班的朋友，那戴森Rhone就可以拯救你的鼻子，只要你这样子拿出来，取出面罩系统，磁吸装上，就可以马上给你新鲜空气，而且它是对着你的鼻子直吹，只对着你吹的新鲜空气。我个人觉得其实戴森Rhone的设计思路其实是蛮好的，如果它能做成安全帽形式，我觉得应该会更贴近台湾用户的使用环境，毕竟台湾的机车其实很多，他们都需要这些空气清新机。好，影片最后我来做个小活动，请大家留言分享，然后我会抽出3个得奖者，由戴森原厂去寄出这个精美小礼物给你。那请大家分享这个影片，并且留言回答你喜欢戴森Rhone的哪个特色，想要解决什么问题。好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如果大家对戴森Rhone有什么问题的话，欢迎在底下留言。我是云爸，我们就下支影片再见，拜拜。